屏东县九义乡金本营桥开始发一个人一千元的五一节振兴金，这金本大作就有当多民众抢安的在现场排列的。不过因为长期作业有问题，两个通线动乱，后台工作发现过后就夹夹开始检讨修正的。九二乡五一节振兴金发放第一日，太平民众在现场排队要领钱，因为经济受到疫情的影响，故说每个人对于一千元的红包，尽管都会陆陆续续的抢落。就家用啊，也是家用而已，就不如小补啦。很开心。开心，有钱可以花了。因为中业宿舍抽成第一站发放现场的资讯乱黑，不过工作发现缺失过后，也对往后场次的发放尝试做出修正。第一年到第四年，第五年到第七年，第八年到第九年，但是阮的牌啊做无好势，所以阮下晡会阁分少三张牌啊。分作三条路上路，大家领。一共2,100,000元的五一节振兴金，将会按照排天的时间，在全乡设备村的发通中心发放。九二乡公所也提醒民众，假使发放当日无法吐气量，六月份也是做得到乡公所申请补发。客家新闻陈文年屏东报道。